我觉得我们江阴的定山。嘿，还在找。我觉得我们已经到这楼下了。这么大的路吗？这地上都是一个个坑，竹林里面人家来挖笋的。哟，你看人家剥的这个笋壳还在这儿呢。走吧，宝宝，小心点啊！全是竹林。那时候我和我爸爬的是，底下都是那个全是树和草，很密的。这个反而好走呀。我们那时候都是很密的那种蕨类植物，下面是蛮重的水杯。拿下来了，喝。那我喝口水好吗？喝吧。一滴水今天不想着拿去。好了，给爸爸背吧。爸爸，你知道弄长点背吧。走。这边倒是有一条路了，而且坡度变大一点了。刚才都是很平缓的竹林，那上面现在开始有这种大树了，香樟树。哎，你看这个旁边这个就是蕨类植物，知道吗？这种很古老的，恐龙时代就有这种蕨类植物了。那时候长得很大的，现在都小了。看这个也是蕨类的，你看卷卷的，很有趣。我觉得像毛根做出来的，嘿嘿嘿，像毛根。我觉得我们好像真的到了恐龙的世界里，只不过现在没有一只恐龙发现我们。嗯，走吧。真的是吗？带了个隔汗巾宝宝，那个不是，那是那个松柏杉树的那个叶子掉下来的黄叶，捡到一个这个松果一样的，挺漂亮的。这一段又是这种比较平缓的路了。这感觉就是山腰上面的这种路，横着在走了。哇，路上遇到人家来挖笋的，挖了一袋子呢。哎，这里有一条这个路呢，这条路倒是像那种像爬山的路，上山的路。我有点想跑下去。好，我们上来到这条正式的马路上来了。柏油路的。哎，那边能看到长江是不是啊？我们看见去看看那些草原。有一条柏油路的，走。爸爸，我这个超市。不要跑，不要跑，跑了就累的哟，慢点走。我想超过它了。慢慢走。这条马路上来，半山腰上面，风景还可以呢。不要跑啊，滑下来。上面都是石头。山还挺大的。哦，才走了很小一步。看这下面一个像悬崖，这里一个山坡，有点陡的。胳窝过。多过。说好3个字，你。胳窝过。多过。一边爬山一边练拼音。不要跑。慢慢的走。带了一盘这个寿司，在这休息一下，吃个寿司。那宝宝拿吧，当心啊！下。别弄翻了啊！好，拿了吃吧。等一下，我拿着虾先吃掉。哦，咬不动这尾巴。你要不要吃这个啊？这个鳗鱼的。要的。那吃呢？吃完还有面包啊，带着。吃吧。妈妈。大山里面吃个寿司。等会儿把垃圾我们扔掉，带走。这边有芥末，蘸一下。我到这边来吃吧，我怕树叶掉下来，掉到我的食物。你那边蘸一点鲜酱油。吃完寿司再吃个面包，巧克力面包。那蘸蘸啦，鲜酱油这边。这好像也算。这个是鳗鱼的，鳗鱼和大虾的。吃完了再拿面包给你吃啊。有虫子。哪里啊？有虫子都能停在这上面。哦，没关系的。垃
垃圾都扔到垃圾袋里面，拎着走。等会带下山，我们走吧，继续出发。休息了一会儿。妈妈，我们要再去操作那些呢。哦，那就快点。啊、那快走，不要跑，就这样子一直走啊。对，要不然走快点。对，跨大一点步子。可是我不知道它大不大。走吧。是拔的什么东西啊？这就那个蕨菜嘛，蕨菜你。们能不能吃得来？我们老家有。哦，哎，能不能给我看一看？我拍一张。哦，就是这样的，这怎么吃啊？这个？就这样，就我们是蘸辣椒水吃的。哦。我们专门来弄那个辣椒哦。蘸一下嘛。哦，你是哪里的？湖南的？四川？贵州的。哦，贵州的哦。今天放假我们都来打野菜，进不来。哦，打野菜。山上野菜多吗？应该多吧。我看见不少笋，我们上来那里，被人家挖了好多笋。哎呦，刚才我们看到有几个人拿着那个蛇皮在那样挖。对对对，是的。那个是其实肯定是不应该的。嗯。你挖一两个吃吃的无所谓。哎，挖个几个玩玩的，一大袋那竹林都没了。那肯定不对的。嗯。那他如果早看到的话，肯定会。妈妈，这也有一个。要是看到，我估计要收掉的。嗯。那个老的不好吃了吗？这还有一个房子呢，走到一个这个平台上面看一看。哇，能看到很远。哎，那个就是前面那边那个山有宝塔，有个塔的，应该就是张家港那边的香山和张家港边界的地方，能看得很远。那边还有。就那个两个一样的楼，张家港的万豪是不是？是不是就下面是他们万达哇？就我们那次去过，就那次黄梦清他们请我们在那吃自助餐的那个万豪，那楼顶上，哇，能看这么远，还挺高的。你看，哎，这样看后面整片那个风景挺不错的。遇到好多来爬山的，说都已经翻了几个山头了，好厉害！哎，不要去打，不要破坏树木。来，走。妈妈，我把叶子弄到那边。哦。我把叶子弄到那边，这样它就变成肥料了。哦，变成肥料。好的，来吧。哇塞，雨山湾这一块是。草坪上不少人在搭帐篷放风筝呢。有山有水，风景不错，高楼林立。哎，你看那边，它那个是蓄水的，知道吗？里面都是水，万一在那个盖在下面，万一着火了，可以拿它来救火的。来，走，不要到那个边上去。山上面还有一棵海棠花，开的也挺娇艳的。要比赛不是？哦，比赛，你走，真棒，宝宝今天，加油！为啥不走啊？加油！厉害，马上登顶喽！你看，我们现在又登高了一段，可以看得更远了，比刚才。欲穷千里目，更上一层楼。你看那个，哦，那个是苏州外国语学校，这个红的。对，再高点能跨过那个香山的视野了。张家港也尽收眼底呀，那边一片都是张家港是吧？爸爸，它这么长的树枝啊！哇，这么长，当心啊！像一个金箍棒。走，我们继续走，快要登顶喽，加油！哎呦，你还会甩棍呢！刚才我们就在那边那个小绿房子那顶上看风景的，现在一会儿已经走过来这么远了，哇！没想到这个定山上面还挺大的，有很多人在爬山。哎，你看这个石头，哇，这个山体都这种岩石，都分层了呢。
裂层了。哦，那个是倪家巷，华西村的那个高楼，龙溪大厦已经看见了，顶上有那个球的那个。那时候，哎，妈妈原来小时候跟温温来爬这个山都没有这个大的路的，都是走的那个草丛的土路走的，还看见蛇呢，还看见蛇的。它有没有脸？没有，那是什么蛇？不知道，一条小蛇，忘记了，就跟你那树枝差不多粗。为什么不怕的？也怕的，那不去动它们，它不过来。哇，终于要登顶了，还插了个中国国旗，上面还有车呢。来，上来，加油，慢慢走，不要跑，慢慢走，没事。加油，加油，加油，走，往上走。270米高，我们爬上了270米。哦，宝宝登顶喽，成功！累死了。我们在山顶上休息一会儿，吃点东西。来，让我看一圈。哇，厉害！对，垃圾桶可以把垃圾扔进去了，或者我们下山可能还要扔东西，先别扔了，就一个袋子，没袋子了。哎。那次我和我爸就走的那种路，那边那种路。看看这一面，这边是什么？雨山湾那里。这边是江阴城区那边是吧？嗯。哇！哦，那个雨生藏品。哎，看看。哇塞，风景不错。是这个最高啊！我们当时看就是从雨山湾这一面看过来，是这个地方，是这里，只不过是从另一面看过来。这里还有一条土路呢。哇，这样看山还挺多的。哎，有一辆高铁，一辆高铁正好开过去。对，休息一会儿，喝点牛奶，在这个山顶上带了一次性台布铺着，吃点东西。啊？这后面一个什么森林防火的东西，这边有垃圾桶。把橘子吃了，吃点面包。我们坐在大石头上休息一下，野餐，好刺眼。宝宝吃橘子。可能是宿舍吧。蘸蘸果酱，吃面包，蓝莓果酱。来，我帮你拿着。好了，把这个收拾掉，旁边就有垃圾桶，和这个垃圾袋一起不要了啊，扔掉吧，扔垃圾桶里面。好了，休息了一会儿，我们准备下山回去喽。走吧，下山慢慢的走，当心点啊。原路返回，因为我们车还停在下面呢。快点走，小不点。那我们要不要从这里走？那边不能走，太陡了。还有这样的。下山喽。